西薇，西薇，你怎么了？像吗？是不是你啊？你现在变得越来越不像你了。你为什么要打他？景航，怪他，他可能是觉得你不爱他，都怪我。早知道我就不回来了，我留在国外，何必回来给你添麻烦？哟，这地雷可真是落得恰到好处呀。向晚，你能不能有点同情心啊？西薇她都哭了，你还在说风凉话，你还打她。西薇到底有什么做的对不起你的地方？你冲我来，你不要伤害西薇。怎么了？你来晚了，他俩的戏啊已经过了。江大小姐，麻烦你下次在污蔑别人的时候，能不能看看附近有没有监控啊？陆景航，你不是想知道我有没有打江喜薇吗？去查监控呀，一目了然。不过你倒是有句话说对了。小叔，他太不可理喻了，一来就打人，还敢对我动手，你想干什么？这不是你说的吗？有什么事儿冲你来，你呀活该，对吧，小叔？小叔，对吧，老公？对。算了，景航，不必麻烦了，就当是我对不起他吧。毕竟我回来确实是为了你。哎呀，这还有人呢，要不我就给你俩开间房得了。向晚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想离婚，不过你俩确定要在这儿继续纠缠的话，3秒之内再不请我进去，这婚呐我不离了。赶紧签。归零。向晚，你又想搞什么幺蛾子啊？你真以为离个婚这么简单呀？我不得好好算算我这些年的损失吗？算，一共是5年6个月21天，6年，每年6000万。向晚，你疯了？6000万？怎么掏不起呀？掏不起别离呀。6000万就6000万，但是我希望你以后别再缠着我们。放心，求之不得。走，今天呀我请，咱们呀去吃顿好的。触发剧情点，触发剧情点。触发剧情点，恶毒女配给男主下药，弄巧成拙，推动男女主感情发展。可是靠近男女主就是容易触发剧情点啊，又不怪我。哎呀，我肚子痛，去你家洗手间用一下。臭猫，出来！你给我说清楚，什么下药？原剧情恶毒女配不愿意和男主陆景行离婚，临走前往红酒中下入催情药，奢望春风一度。没想到酒让女主喝了，反而促进了男女主之间的感情。恶毒女配不是跳楼了吗？跳楼是跳楼了，但是没死。非得按这个剧情点走不行吗？不走不行啊，苏主大人。好，下毒就下毒，给我搞瓶红酒来。我去看看，要是有女孩子之间的事儿，我还能帮忙。怎么，好歹夫妻一场，这离个婚连杯酒都不肯赏我了？向晚，你又在搞什么小动作？你讲话不要这么难听嘛！我不过是想跟我前夫喝个离婚酒，怎么，你怕了？那我先喝。这是你自己要抢的，可别怪我。就算这是毒药，我宁愿自己喝，不愿意你伤害景航。行吧。我好热，我是不是要死了？向晚，你下了什么药？景航，我不行了。景航，你下催情药了？你觉得是就是呗，还愣着干什么？还不赶紧帮他？向晚，西薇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要你的命！
你真的给他下了催情药？没有，那是巴豆。西薇，西薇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西薇，西薇，你没事吧？小婉，我要杀了你！现在呀，我们可是合法夫妻了，一家人。这下你总该相信我和他没关系了吧？你不会是第一次谈恋爱吧？哎，你耳朵红了，你还真是……闭嘴！你害什么羞嘛？你要是不会啊，姐姐可以教你。有人不是更刺激吗？老板到了，你先下去吧。你怎么不下车呀？你不是说要教我吗？不吃，你属狗的吗？我要疯了，小婉，你让我疯了。你个变态疯子！小婉，可以吗？不吃。我可以等。再说，我还没有给你一场完美的婚，我们可以再等等。啊，好犯规啊！他的司机在印度自杀了，他的家人在之前收了一笔高额的补偿，资金来源自陆险。行了，售后的事儿不要再继续查了，到此为止。另外，夏婉的资料发过来。一夜之间仿佛变了一个人，夏婉，你到底是人还是鬼？接近我，你到底是什么目的？醒了吗？快起来吃饭了。要我说呀，你家冰箱还是真的空，我这东拼西凑才凑这么两三个菜。家？什么？哎，你在家也坐轮椅啊？太麻烦了吧？以防万一嘛。你去开门。你去。那我明天可不给你做饭了。你去。好。您好，这位小姐，您是？租主大人，就是他，他就是录制车祸的幕后凶手。陆管家，您怎么来了？这不是老爷吩咐的吗？少爷，你这腿好点了吧？还是老样子啊。瞧我这脑子，这是少爷你喜欢的螃蟹南瓜粥，老爷吩咐让您趁热喝。哦，您回去帮我谢过父亲。哎，好。你想吃什么就直说。螃蟹南瓜粥
有微毒。刚才陆管家进来就一直观察你的腿，好像并不想它好起来。陆迟，你有没有想过，想要你死的人，可能就是你最亲近的人？你想死吗？我想死，我好心好意提醒你，你不领情就算了，还想要打我。陆迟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想去死你就去死，没有人在乎你，别把我的好心当驴肝肺。你放开！我不能，我要是放开了就再也见不着。你让我想一想。没有下次。这个是肇事司机老婆娘家的妹妹，钱是陆家给的。你这个车祸跟陆家脱不了关系。我知道了，还往下查吗？不必了，这件事儿到此为止，把嘴闭紧点。我懂的，老板。父亲，父亲。嫂子，嫂子，师哥喝醉了。他这是怎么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嫂子，我先走了。谢谢啊。你说你怎么喝这么多呀？